路不是站在那里看一看看一看，哇，红海就分开了，没有这回事。我告诉你，哪有这回事情啊？你一定要踩下去，约旦河的河水才会分开来的，你不踩下去是不行的，不踩下去不行的。所以不往前行就得不到上帝的恩典。很多神的儿女的问题就在于他只坐着听道，他从来不敢往前行去行主的道，所以他的人生里头只有听道的道理，却没有生命中间行道的故事。听道的道理不会感动人，行道的故事就会感动人。道理不会燃烧人，但是行道的故事会燃烧人。德瑞莎不就是这样子吗？他所行出来的简单到不能够再简单，就是他有一天在那个要上火车的时候，就听到耶稣在那边讲说我渴了，听到耶稣在那边讲说我饿了，于是他就离开了舒适的修道院，然后就开始进入加尔各答的贫民区。现在加尔各答，对不起啊，离开那个舒适的房间就已经是贫民区了哈，对不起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印度人，抱歉这么说，有点对不起啊。就是马路上就看见到处都是这些人啊，到处都是这些人，因为我去过很多次，我知道。他就进入他们的中间，然后就做很简单的事啊，